家好，我是秀秀。那我今天呢，就是要来教大家三个重点整理，要怎么样过 N1 呢？听起来是不是很诱人呢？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那就请把这个影片继续的看下去吧。第一点的话呢，就是要介绍给大家这本书《完全掌握》。那其实呢，不管你是考 N 级，只要把这本文法读熟呢，保证你就是上战场，绝对是打遍天下。我其实本身是日文系的嘛，那在大学四年呢，我也经历了无数的书本，那真的这一本是我觉得它整理的非常好。其实大兴书局他们家的书呢，一直以来都让我觉得整理的非常的详细，就是小小的一本，只要读完它，说真的所有的重点就整理在里面了。第二点的话呢，就是建议大家去看一些电视节目，但这个话其实真的范围非常广，我觉得大概有 50%， 虽然是要靠你的运气，就是说你有没有刚好在你读到的范围内出了那样的单字，但是除了在单字题可以得分之外，我觉得看不看那种题目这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关键。所以我真的可以建议大家从透过看电视节目 Variety NHK 去摄取这些单字，多多的听，你就会在无意之间其实吸收了很多单字。这些单字可能是你在教科书上面平常接触不到的，它就很可能在 CT 之中会突然出现。那第三点的话呢，就是建议大家可以去有华语中心的大学去申请交换语言。那交换语言真的就是除了练习口说的部分呢，还可以就是精进你的实战经验。像我之前的话，我觉得我的口说真的开始突飞猛进，也是从那个时候开始，才真的有就是非常大的一个突破。那我交换语言总共持续了2年，这2年之间，我真的觉得自己的口说有了很大成长。只着重在教科书上面学的东西的话，你真的会没有办法在实战上面好好的运用。所以真的很建议大家可以去交换语言，然后跟交一个日本的朋友，这真的是对于不管是单质量、听力还有口述来说，都是有一个相当大的帮助。那以上就是我整理三个可以在短时间内找到重点、知道怎么读检定的一个方法。如果大家觉得这个方法有用的话呢，也请记得要给我一个赞。那如果想要知道更多的资讯，也不要忘记订阅我的频道，会分享更多有关日文相关知识的资讯给大家。如果想要知道我的生活资讯呢，请去追踪我的 IG 粉丝团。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